好，那再来第4个问题是打鼾令人困扰，但不会对身体造成伤害。好，那这句话请问大家是对的吗？打鼾是只有对枕边人造成伤害吗？还是对自己也会造成伤害？对自己也会造成伤害。对，没错哦，大家都还是蛮有概念的哦。哎，就是打鼾哦，其实有人研究高达50%以上，它有合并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好，那睡眠呼吸中止症其实科林系列讲座都之后也会有相关的主题。哦，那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它是这10年来慢慢重视的一个问题。很多人根本不知道自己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哦，他只知道自己有打呼，哦，但是并不知道自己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那其实据台湾的研究，很多研究统计，高达25%，1/4的台湾人有不等程度的睡眠呼吸相关的问题。哦，那所以其实这是一个很高的数字哦，25%。哦，这个对经济上、工作上，还有这个健康上，其实都会造成非常大的一个问题。哦，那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呢，它也像是一个慢性病。哦，它会慢慢的，可能短期1-2年看不出明显的对身体有什么伤害，但是其实你拉长到5年、10年，它会增加心血管疾病20-30倍，至少增加中风的风险。中风跟心血管疾病其实就是在一起的，包括心肌梗塞。再来增加失智，老年人得到失智的风险。哦，所以说，因为他睡觉的时候脑袋会缺氧，哦，那缺氧的时间，它会让你血压增高。所以有一些人他有高血压，但是他怎么样吃药都控制的不怎么好。哦，那后来像一般现在我们，比如在之前荣总，如果我们发现病人有非常难控制的高血压，好，那加上有一些危险因子的话，我们通常都会教病人去做一个睡眠的检查。那几乎80%以上都会测得出来是有轻度到重度，反正有某种程度的睡眠呼吸中止。哦，那等睡眠呼吸中止带了呼吸器控制了之后，他就不用吃血压药。哦，所以有一部分的高血压的病人，他是因为睡眠呼吸中止引起的，但是大家都不知道，因为这个最近10年国外才开始重视的一件事情。哦，所以如果家里有人高血压，哦，如果又比较胖一点的，哦，那男生年纪大于50-60岁，差不多这个年纪，控制不好的高血压或是3高的话，建议去医院做一个睡眠检查。哦，因为有时候可能会发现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。这个如果不治疗的话，拉长到5年、10年都会增加这个心。没错，所以这是一个台湾的统计，就是说，他一个大规模的研究，可能正常人也抓去做，他觉得他自己正常，哦，也抓去做睡眠检查，哦，当然是有研究经费了，哦，那当然做出来发现，他竟然有，他自己都不知道。是不是上了年纪几乎都会有这个？对，这等一下会讲哦，就是说年纪越大，它是呈现不是等比哦，它是不是等差，它是等比级数越来越多哦，多很多。等一下会有一个图给大家看。